我们非常有福报，在国际共佛斋僧协会的精心慈悲安排之下，大家有因缘读到大家耳熟能详却不容易相信，就像经典所说的，除了五处菩萨才能够相信药师经药师咒的不可思议功德，其余不容易了解。所以我想，各位刚刚读了《药师经》，他就在讲现在的世间所需要的。现代的人愿意长寿、做官、有钱，乃至儿女家庭圆满，但是现在的社会却充满了各种的斗争。甚至在佛教里面也产生了很多的外道邪见，甚至很多修行人没办法生出正知正见，乃至已经生出正知正见却发不起菩提心，甚至念佛的人居然对极乐世界信心不够。所以药师法门、药师佛的十二本愿，事实上虽然经文很简单易懂，但是呢切合当今时代，包括佛教内部的需要。所以愿我们今天大家在这边恭诵药师经的时候，要做这样子的观想。当我们念药师经，那你要观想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佛像都变成药师佛，那么我们大家在念的时候，百千万亿药师佛都在诵药师经。所以这样子的法合起来，目的呢，为了融入于地狱道、恶鬼道、畜生道、人道、天道、阿修罗道。所以当所有的佛都变成药师佛，乃至合为一体，在念药师经药师咒的时候，那么所有的六道有情，小至一只蚂蚁、苦乃至像地狱的众生，都变成跟药师佛平等的琉璃身。那这个时候，心佛众生三无差别，都变成药师佛，整个世界变成药师佛净土。那我想，我们念佛也是如此，我们念阿弥陀佛，那所有的佛都变成阿弥陀佛，融入跟我们在一起。所以百千亿阿弥陀佛一起在念佛的时候，六道众生百千万亿都舍离他们的业报形象，个个变成跟阿弥陀佛平等法身坐在莲花。所以所有六道有情个个往生净土，每一个地方都变成极乐世界。这就是我们大乘佛教的目的，大家念一下来：成熟有情，成熟有情，庄严国土，庄严国土。所以所有有情变成阿弥陀佛，所有国土变成净土。我想大乘的经典要让我们关心世界每一个地方，那这样子送一部大乘的经典，等于送了百千万亿部大乘的经典。所以佛在《观无量寿经》要我们念一下：发菩提心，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，深信因果，读诵大乘，如诵大乘，劝进行者，劝进行者。所以我们今天共佛斋僧大法会大慈大悲，能够邀集六七千位出家菩萨僧众，共同念诵《盂兰盆经》乃至《药师经》，又能够齐情修密乘的尊贵的上师，修他们的菩提心的消灾超度仪轨。所以大家以发起菩提心，菩提心以大悲心为根本，大悲心，这就是我们这个月为什么叫孝月，因为我们要孝顺父，而且我们了解我们还有七世父母，我们更了解无量劫的轮回，
无量的众生都做过我们的父母，所以七月份是孝顺月、报恩月、普度月，也是地藏王菩萨的地狱不空、誓不成佛，所有众生父母都成佛了，我乃成佛。所以我想在农历七月份，大家能够发起这个大悲心，把众生当作亲生的父母，为了让父母早得离苦得乐，我们发起愿成佛的菩提心。来，为了要成佛圆满菩提心，那我们要思维空性，自利利他，实践波罗蜜，那这样呢来帮助所有众生成佛。所以我想各位平常你在家里一天能够念五部药师经不得了了，但是今天大家以这种大乘的心态来现场参加法会，那至少一念就加入了这个大功德百千万部药师经的功德。那最主要我们要把药师经的这种行为意志落入在当下的生活，去帮助别人，帮助众生。所以来，大家跟我念一下：帮助众生，帮助众生才是帮助自己，才是帮助自己。所以慈悲是开悟最快的方法，慈悲是内心极静的方法。所以我们以这种利他大悲心的菩提心，而且各位深信因果，今天供佛、斋僧、吃素，做了种种的善业，所以国际供佛斋僧法会能够一次供养这么多出家人，而且呢能够供养到海内外所有的出家人。所以我们陈会长，我们王学义菩萨经常还问我说，师父哪里还可以供养，为什么钱很多啊？当然并不是钱很多，意思是说信徒大家这么样的孝顺普渡，捐这个钱来办这个国际供佛斋僧大法会，就希望有些法师虽然不能到现场来，但是我们要替他们，像盂兰盆经里面了，替他们供佛斋僧，现世父母眷属福寿百年，往生七世父母离苦升天，同生净土。所以我们有福报读到盂兰盆经，深信不疑啊，所以又能够今年多了一个药师经。而且等一下我们戒云大和尚还引导了我们放蒙山施食，所以七月份以供佛斋僧上供，以下施六道有情布施，以这样呢领现世父母、七世父母、历代祖先、冤亲债主。我刚刚到后面看，他们还放了堕胎流产胎儿，所有动物排位。所以我想对地狱道、恶鬼道、动物道的平等心的关怀，都像我们父母一样。所以大家以发这个大乘心，深信因果，读诵大乘的心态，劝大家都能够这样来利益众生。所以供佛斋僧法会越办越精彩，一天就圆满了我们所有的修行的方法。当然